为着鼓励长辈主动就医来检查口腔，重视口腔的健康，嘉义市政府伫咧二十号举行六零永壮口腔保健选拔清洁喙齿比赛，邀请到卫生福利部口腔健康司司长张永斌、中华民国齿科医师工会全国联合会理事长江锡仁，含嘉义市长吴敏辉共同来检修成果，希望口腔保健的观念会当深植伫咧长辈心中，推动嘉义市正做是个。高龄口腔保健的标杆城市，吹气够好用。征求高龄化趋势哪来哪明显，国际之间倡议八十二十运动，呼吁八十岁长辈至少应该要保有二十起会当正常食物件的自然喙齿，来维持着基本的口腔健康和生活品质。当然，市政府卫生局鼓励老大人爱重视口腔健康。今年特别推动六零永壮口腔保健选拔，二十号透早在东区体育馆盛大举行清洁喙齿比赛，推动嘉义市正做是台湾高龄口腔保健的标杆城市，让每一位长辈拢会当展现自信的笑容。三年多的疫情影响大家在口腔卫生的一个治疗或者在保健上大概有一些落差，所以去年嘉义市政府卫生局就也发现了这样的问题。当我们在讨论了以后，特别跟牙医师工会携手合作，找到民间的资源，我们一起来办了第一届就乐龄组的六十五岁以上的我们洁牙的这个达人，我们在今年迈入了第二届，收到了最大的回响。今天我们看到有100位65岁以上分组的一个洁牙达人，牙齿的健康带给他们更大的活力，我觉得真的要特别感谢大家的努力，在牙医师这么忙碌当中给予他们卫生习惯还有他们的治疗，他们的指导非常的多，今天来比赛的时候一整天花这么多的时间，我觉得是值得的。未来我们会邀请我们这些所有的达人们能够到各个社区做最好的示范，让每一个人我们的健康从此开始，从牙齿开始。祝福大家身体健康，万事如意。今年六零永壮口腔保健选拔活动内容包括一系列的卫生教育推广活动，除了鼓励老大人主动就医完成洗嘴器和口腔检查会当得到无彩机会之外，同时开放着全市65岁以上的民众组队参加第二届六零永壮口腔保健特进选拔。今年五月七日到九月二十期间，到合区29间指定的齿科病院诊所洗嘴器或者是做检查的民众总共有935位，由齿科医师评估了后，推荐参加健康牙达人的选拔。今日活动邀请到九位的受奖者，分别是65岁至69岁、70岁到79岁、80岁到89岁。对咬牙上济，而且年纪上大，各三位的长辈，前三名会当得到5000块、3000块含1000块的奖金，各有奖状。另外，清洁喙齿比赛团体组前三名嘛，由市长吴敏辉亲自颁发奖金含奖状来鼓励。最新新闻，张丁顺、王秋山、江义奇、蔡宏报道。这也代表着台湾迄阵非常艰苦、物资匮乏的时代，但是一碗鸡肉饭带来满满的幸福、满满的饱足。那这一碗鸡肉饭已经成为是我们庶民的美食，但是这样的美食带给大家已经成为嘉义的特色，所以嘉义火鸡肉饭、嘉义鸡肉饭可以说是在世界闻名的。那今天借由特展，我们把这个故事也运用了许多的科技，运用了许多每一个人的心得，大家一起来分享。我想，你的心中是不是也有一碗不一样的给瓦粉？